瑞里镇公所还原本色2021原住民手工艺成果展5号下午盛大开幕，镇内有18个部落联合呈现部落的乐舞，还有传统歌谣吟唱，还有原住民的特色市集，现场犹如是小型的丰年盛会般热闹。而县长徐正卫也亲自到场来庆贺，分享部落一整年来的手工艺成果。玉里镇各部落家政班轮番上台歌舞，展现部落活力，现场宛如小型丰年盛会般的热闹。还原本色2021玉里镇原住民族手工艺成果展今天下午在玉里镇艺文中心热闹登场，不仅有部落歌舞表演，部落族人也交出部落传统手工艺的漂亮成绩单，从项链配件、勇士花帽到飞篮、三角网等等，展现精湛的工艺技术，同时也传承传统的手工艺技术，令人激赏。所做的成品也相当重视部落传统文化传承工作的县政府，县长许正卫也特别到场分享部落传统工艺文化的成果，同时指出县政府也将透过将推出的慢食地图推广，也让国内外游客体验品尝部落特有的饮食文化，环保大地以及爱这块土地的风味，让我们的风土结合美食，那是迷人的地方。所以在我们这个昨天我们开了一个记者会，对于花莲县境有14个餐厅，原名餐厅，我们会成为我们做一个餐厅的地图，未来再把我们所有部落旅游的点再把它堆叠上来，这就成为我们部落文化风土之旅。玉里镇公所为了推广并传承部落传统文化，结合镇内18个部落开办相关的研习课程，让部落传统文化知识及工艺技术一脉相传不中断。镇长蔡秋龙也借由今天的成果展，展现各部落一整年来的手工艺研习成果，而透过现场发送的百元原油券，让更多人以实际的购买行动来支持部落传统工艺农特产品。记者石玉兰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